有人讲啊，千金买厝，万金买厝边。慈济三峡园区就是大家的好厝边。你看，这里有宽阔的绿地，优美的造景，而且啊，还有遍地的黄金。三峡园区景观的设计跟维护，全仰赖这个景观规划团队。看来各个来头都不小哦。听起来你们好专业呢，你是植物系，你是森林系，你是园艺系啊？不是，我们是。到底慈济三峡环保教育站还有哪些能人异士呢？阿明带你同齐来看麦。位于新北市三峡的慈济园区，这过去是一个砖窑工厂，现在变成一个漂亮的社区道场，因为有一群非常用心的景观志工，为我们的大地点缀的更加有艺术感。那这个幕后的团队今天要派出一位代表来为我做导览，什么人呢？跟我的偶像刘德华一样，全家人如数爱地球。欢迎刘国华师兄出场。阿明师兄，你好，你好，感恩来到咱三峡园区，大家好，我是环保志工刘国华。哦，做环保，身体健康无烦恼。好，阿明师兄就好。如数护身，爱地球。哈，哎，我感觉咱这个所在哈，有了这些装饰艺术，变得更漂亮呢。是啊，哎，用这原因就是当初就是响应上人讲的，道场是大家不是给咱慈济人的，所以就由南村师兄、庄师兄还有邱楚师姐哈，发起那一念心，布置这个装置的艺术，借引这个因缘啊，来接引社区的会众啊，你把咱园区行村啊呢。千金买厝，万金买厝边，我们的社区道场就是大家的好邻居。是。啊，听讲伫2020年鼠年的农历春节，这些装置艺术啊，发挥的大妙用哈。是，咱就借这因缘啊，接引会众进来。从初一到初五这段时间，来了200多位的会众。哎呦，袂少呢。哎，因为应该讲会当更加多，因为初一开始就落雨来啊。所以人员就降，人数就降低了。哎呦，讲到落雨，我看到恁涂骹敢那有铺这个黄黄的物件呢？哎，这叫草坑。草坑哦。哎，草坑嘿，来有人讲起个壳啦。哎，因为草较暗的关系，所以经过两三届铺草，所以拢喷掉，看较无啊吼。这个让我想起了30多年前，咱花莲慈济医院第一次动土的时候，好像也有这样的场景呢。阿姐，咱呢，迄当阵有这个想法就是，这个慈济医院动土的因缘啦。所以这个也就草根去。啊，无迄当阵拄仔用好，涂骹会骨啦。哦。人来行来跋倒，所以个也就草根起哩安尼，有止滑的效果。所以把30多年前在泥泞的土地上铺上这个稻谷，黄金遍地，黄金铺地啦。哇，您真的真用心嘞，把历史重新温故知新，就如同这个历史的回廊一样。是，对吧？莫忘那一年，让会众来走村的时候，借这个因缘可以跟他介绍慈济医院新建的一个缘起的过程啊，很长呀。哇，又竹子，你看节节高升，然后竹筒岁月，完全都可以用这些物品来说法、来传法，对吧？是，感恩上人给我们这个好的一个道场，你们实在太用心了啦！感恩感恩，阿明师兄，阿帅，我从阿明师兄来去咱的三峡环保站，在哪位？在这边家，不讲，咱这先往后边边，好来。阿明师兄，要带你去环保站进前吼，我先介绍一下咱园区的景观平台。咱遮有佛像区，啊，嘛有景观树木伫个。你来看，今麦是头请来呀吼，正在修建的这位师兄，叫许文武师兄。哦，严武喜啊，许师兄啊，严武喜啊，我叫我许师兄。许师兄，搞到这大机啊，设计呢？对啦，啊，今麦主要在搞这个树啊，树头门啊。哦，你本业你开美容院啊？
不是开美容院，是整理手啊，手啊美容院啦。哦，你啊，无你本来在做啥啦？我是整理手啊，我是副业啦。哦，算不算一种兴趣？你的第二专长了啦。对。哦哦。哎，啊，较早我了玩过那个园艺啊，吼，啊，对这个手啊，手部，有一点了解。哦。所以你给他们有精神，看的人也会欢喜，是吗？对呀，对呀。哦，感恩呢。哦，恁家人才真多呢。啊，有闲的时间，伊拢会来整理咱家的花花草草家。哦，有时较重要袂啊。是是是是。甘露师姐、李凤师姐，恁伫倒？伫家，伫家。感恩呢。哦，来来来，要来做影车呢。阮的镜头伫遮，紧来看者看者。挥挥手，挥挥手，自我介绍一下，你是谁？我是李凤。李凤啊，几岁啊？66。哦，啊你嘞？我62。62哈。哇，啊做这个累不累啊？不累嘞。不累啊、哦，因为看到这个环境这么绿油油，看得蛮高兴。哦，很高兴，就是喜欢这样。可是要蹲，要跪，有时候还要爬。对，很辛苦哦。做全身的运动啊。你把它当运动就对了。对对。哦，啊，在拔的时候会觉得有些人念佛号啊，还是有些人觉得怎么样？我会念佛号。你会念佛号？啊，你嘞？我拔掉心中的杂草啊。哦。你的田就越来越。越广。太好了，越开阔，啊，就只有他们两个在做这个事啊。啊，没有，平常就是由甘露师姐跟丽凤师姐啊邀约师兄姐志工哈啊一起来这边付出。哦，大家挥挥手好不好？感恩哦。哦，啊，原本这边是就是这样的草地吗？哎，因为玩地基的时候，在咱三峡园区人手比较少，那、所以说早期没有去做规划。嗯嗯。啊，就是杂草它解决。哦。啊，后期经过慧敏师姐跟庄师兄，的一个讨论规划，是拟定之后，阿兰就苦苦的这个经历啊，也刚好有这个因缘，有这个佛像，嗯，阿兰就提了这个布置啊，做我们的景观，啊，接引会众的一个功能啊。哇，你看大树下佛像边，真的让人觉得。好像到了2000多年前，佛陀在这个大树下修行的感觉呢。是啊，是啊，是啊，这个意境很像。嗯，哎，意境真行的啊，这个是哎，感恩庄师兄、跟慧敏师姐他们的讨论啊，以及付出。所以有人动劳，有人出力，对不对？对对对，啊，照平到这个景观平台哈，感觉这么庄严的。太好了。听说你们还有一个幕后的团队哈？对，咱幕后团队今天去我伫个咱环保教育站内底迄个办公室内底，是在做整个讨论后续的维护跟规划。一定要的啦，因为你们这个园区这么大，一定要好好的思考思考啊。是啊是啊，把园区规划搞好啊，会平华一些你们来加别。嗯嗯嗯。啊，阿敏师兄那边你再把了解者。好啊好啊。哎，陈贵姐，快点在规划未来的动向啊。伫个内底啊。哎，伫个内底。好，啊，你坐了你坐了。好，行，咱今仔就这边行。好，行。阿敏师兄，咱三峡园区的环保长搞啊！对哦，师兄，啊，你退伍多久啊？哦，我退伍真久啊呢，30多年啊。啊，来感觉看那举光日哎，咱那些时代举光日，大家排排坐是咧创啊？你这不是环保站啊？无你做环保？你今麦讲我感觉我真闲哎。咱今仔是这个王慈坤老师哈，为咱的环保志工，啊，搁咱这个师兄师姐哈，在上心灵环保课程、心灵讲座啦。所以他们不仅弯腰低头做环保，也排排坐，增长智慧跟知识呀。是啊，是啊，是啊。您今天规划得很用心呢。哎，哇，阿敏师兄，我今麦找你来看咱的景观规划团队，也来对家啊，台湾环保教育站。对。阿敏师兄，今麦看的是咱三峡园区的景观规划团队。啊，这一位是慧敏师姐，你好，你好，邱淑师姐，阿敏师兄好。哎，两位好，四位好，大家好。大家好，哇！您这摆在开会啊？是啊，是啊。啊，你在讨论啥？我们是准备好讨论，把三峡园区变成一个欢喜地。哇，应该很大的困难吧？你们地那么大，要怎么规划？不会啦，就一部分一部分慢慢来做。哦，那要花很多钱哦。钱哦，尽量不要。那不要花钱怎么弄？不会，因为我们里面本来就有很多的物质资源可以用。哦。那我们用我们园区现有的东西去把它做布置跟改造，就这样就 OK 了。乾坤大挪移哈。是。前面灰收了，前面收窄啊，前面起挂纸包给前面收窄那样。是是。该剪的剪，该留的留。好啊，可以用的东西我们就尽量用。是。那看听起来你们好专业呢，你是植物系，你是森林系，你是园艺系啊？我们是环保系，应叫做用心系。
有心就不难了、啊。是、哦、有心就不难。对啊，上人讲的啊，有心就不难、啊。有心就变专业、嗯。哇，所以恁这个所在不简单呢，有的人出来在外口，修建、搬草啊，啊，有的人在遐动脑。是啊，是啊，是啊，大家分工合作啊，园区在我都更加水，更加美丽啊。所以一个园区有环保志工护持大爱台，有你们用心，让大家来了会欢喜，是，然后他就会走入慈济大家庭，对吧？是，这个是每一个人的用心，功德无量，功德无量，感恩，感恩感恩，啊，我马上去感恩那环保菩萨，好，啊，大家互相照顾，好，谢谢啊，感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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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师兄，哇，恁家真正是好所在啊，好所在哈，咱来再来看看嘞。因为伊是真天花，所以呢，规个面都讲个鸟，敢那鸟啊，尾准足歹看。所以我头头一个放这张画面看，讲，哎，伊个面有影足歹看，有够歹看，哦。啊，伊嘛无想讲，我这面这么歹看，不嫁人嘛无人爱，哦。啊，但是伊足骨力地在李殿华因兜在做事，咱讲好女人旺三代，哦。李鸿章因老母呐，王因一家厝，王因翁吼，啊改变因这李家的种种的代志。啊，因为李文成呐，伊无讲盖巧，天资平平，啊天资平平，所以呢，他考试呢，考秀才了，考了几次，考了很多次呢，八岁这个都到了十三岁都能考秀才，他都没有一次考上。但是呢，自从娶了李氏之后呢，哎，阴道的代志，好的代志一定发生。哦，二十一岁中秀才，三十三中举人，三十七岁中了进士，然后到刑部任职，仕途一路顺风。哦，所以你甲看卖，这个查某人，伊无读书，伊有法当嫁这囝呢？伊四岁的囝，四六个囝，一个查某囝。厉害厉害、哦、老师坐在那听你讲过西塔享受、哦、观众朋友啊，环保菩萨大家好啊，今天是啦来到三峡园区，真的很敬佩你们有一个这么好的所在，还有这么好的老师啊、哦、我们王慈坤老师是三峡国小退休的老师，您知道吗？知道、啊、你们知道我们大爱台啊晚上七点啊新闻看完了，十五分钟听上人的开示之后，八点要看什么？大爱剧场，对不对？老师的故事也曾经在长形剧展演过，你们有看过老师《爱的隋唐考》系列的？听见新的声音的，请举手。有有哈，老师你嘛是主讲的吼。哦，老师，您这的人哦，有做环保护持大爱台，又有在看大爱台，然后听你的分享啊。智慧都开了，真可惜，就是我拄啊入来啊，头前拢无听到。我紧啊，我去看卖好吧？好，哪一位可以把上半场黄老师讲有关李鸿章的故事跟我复习一下？有没有人要自告奋勇？自告奋勇的，有没有？我看他对我微微笑，哎，表示他愿意讲。对对对对对。因为他要坐第一排，应该特别认真。对对对对对。哦，爷爷，你可不可以站起来给我复习一下，好不好？你站得起来吗？他不好站。他不好站啊，那我蹲下来好了。对对。刚才王老师前半段讲什么？李鸿章，他的爸爸有一个下女，被他收留以后，那个下女非常认真，这个家里的家务种种，相夫教子种种。被这个他爸爸感动，到后来他就看这个女孩子很好，就让这个女孩子长大以后让他跟李鸿章结为夫妻。哦，所以他爸爸是媒人的意思喽？对啊，李鸿章的爷爷是媒人。哦，爷爷真的很认真在听你讲哎，虽然他讲的不是很快，但是娓娓道来。条条有理，有成功，有成功，所以啊，给阿公拍拍手，也要给我们王慈坤老师爱的鼓励呢，哈。
赞赞赞赞赞啊！我相信啊，这个听君一席话，胜读十年书啊。他们听久了，应该也会一些自己的感受。对，你要不要推派两位学生，让我访问好不好？好，就先推徐煌毅同学。一坐到老菩萨，哎，这排第五位，一二三四五，五福临门，大姐，叫你大姐啦哈，来，请起立。啊，你叫什么名？我叫许煌毅，几岁？72岁。72岁哦、啊，哦，你知道孔子有多少得意门生吗？72个人。好啊，你看，人生七十才开始，你才2岁而已呢。啊，做环保做多久了？做环保、嗯，我有一阵子没有做，去那个工作没有做，不然是。嗯现在是做20几年了，做20几年了、哦，哎、啊哦、呦，不简单嘞！我那个孙子2、3岁的时候，我就带来这里做环保了。啊，这边几回啊？这边你7回啊？哇，那做20几年了哎！啊，一段时间没有做、啊。没关系，没关系、啊，有头有尾。啊哈！啊，听王老师上课哦。啊。有享受啊？有。有得什么报啊？什么报？跟师傅讲做就对啊，什么报拢无重要。嘛真感恩啊！你从恁孙啊出来做环保。哎呀，我两个孙啊拢出来做环保，太好了。啊，希望他以后如果结婚，也可以带动他家里人一起做环保。对啊，对啊，对啊，哎呀，对啊。好，阿甲你感恩呢。啊，好，谢谢。72岁的大姐。好。老师还有哪一位？哎，隔壁那位。啊，这都好。千金买厝，万金买厝边。来，赶快看后边。叫什么名？杨云，两个字哦、喔。对，姓杨。嗯，啊，天上的云。对。啊，你听老师这口才听好过吧？以前有、嗯、也有办心灵讲座、嗯，但是最近就是说每个月都会有2次啦。哇。啊，听的这样也是很久了啦。嗯。有什么收获吗？有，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碰到什么瓶颈。啊、嗯、哈。啊，就可以用来把它对治，对治它，不管人事物是不是？对。那假装我今天是你不太喜欢的人，看不太顺眼的人，你会怎么跟我广结善缘？我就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什么意思？就是睁的那一只眼就、嗯、看我的优点，看你的优点。阿敏好可爱。哎、对。闭、啊、的那只眼不要看我的缺点，就不要看你的缺点，让他过。我的缺点是怎样？太瘦了。对，太瘦了，没有说服力。有啦，你的口才很好。这是优点啊，啊，缺点太瘦了，要吃胖一点。啊啊，我知道，优点就赞叹我很帅，对，很可爱。啊，缺点就是我太瘦了，对不对？对，嗯，要像我这么胖。好，那我要加油，好不好？对，哦，感恩你，感恩你，感恩你，哈。哇，老师，你的学生都好可爱呢。对啊，本来就很可爱啊。我觉得三峡园区真的太棒了，那你够引呢，慧命让他们智慧增长啊！我要带来礼物送给你们，谢谢。因为哦，我那四处去环保站也认识很多民间友人，等一下要介绍一段影片给你们看呢、啊。这是我们苗栗头份的一位大医王，那仁医会医星哦，从医40多年，他骨科的权威哦，他有一套简单的乐龄健康操。影片放给你们看啊，我们一起来学习，好不好？好，来来，我们看一下影片喽。第一个动作就是两只手很自然的交叉，那有些人会左手在上，有些人会右手在上，都没有关系。交叉之后握紧，保持个5秒。5秒之后换过来，再过5秒之后再换过来，第二个动作是膝盖伸直，脚抬起来，你的踝关节要往上勾也可以，往下摆也可以，都没有关系，最主要是膝盖要打直，那维持个是20秒。那真实的作用是放在股四头肌的紧缩。那20秒之后，你可以放下来，换另外一只脚。
第三个动作重点是放在那个主板，那因为有些上了年纪的老菩萨重心比较不稳，所以不妨在前面摆一个椅子，让他手可以支撑着，比较有安全感。扶着之后，或是不扶也可以，脚跟离地。脚跟离地的当下，你会感觉到小腿、大腿的肌肉都在做功了，都在用力了。十秒钟之后，你就归回原位，休息一下子，觉得还可以的时候，再把脚跟提起。哦，所以讲安尼看有啦吼，动作真简单，三个步骤而已。双手紧握，念佛，南无阿弥陀佛。啊，换手。南无阿弥陀佛。你们就是利用做环保休息的时间，上厕所、喝水之后回来要继续做，先做一个5分钟、10分钟，然后继续做环保，然后下一个阶段换。脚，对吧？脚要伸直，哦，这个膝盖要伸直。那看是要往上勾、往下勾都可以，哦。一开始会麻麻，会酸酸，无要紧。一开始做一下30秒，慢慢啊，1分钟、2分钟、3分钟，做久你的5分钟、10分钟，你都会动的。安尼就安那，互你脚手勇行，做搁较侪，活搁较久，搁较健康。安尼了解吧？哦，了解。啊，最后一招就是逆卡位啊，啊，但是你要找一个所在欢哦。找个东西扶着，椅子啦、啊、板凳啦、啊、桌子啊，然后逆卡位，哦，让你整个人安尼扶起来，啊，靠你的脚去出那个力，对，大腿、小腿，包括你的脚趾头，这样就可以增加你的肌肉的核心肌群的力量，了解吧？哦，啊，逆卡位，对，今仔家己变做加5公分、10公分安尼，逆卡位高人一等。逆卡位智慧增长，逆卡位慧命增长，安尼好不好？了解哦，哦。三个动作。三个动作。对。很简单，好，所以以后我也会拜托王老师把这个课程纳入他的心灵讲座的前中后，嗯，让大家练习。好。啊，一个月之后就能够见效果了。对。哦，好不好？好。好。给自己加油打气一下，好不好？我们先喊加油，1、2、3。加油加油加油！安尼好不好？然后喊一下，我要越来越健康。1、2、3，我要越来越健康。有信心吗？有。何阿嘎，老师够怕破坏的，高文老师。留给我们的孩子一个干净的地球。清澈的河流，留给我们的孩子一个碧蓝的天空，留给我们的孩子一片草原绿油油。留给我们的孩子一条清澈的河流。